本赛季的自由滑选曲，第二号匈牙利狂想曲。三州街头鲁三州，阿克塞尔两州，金格尤勒萨古夫三州。菲利普三州接托勒布两州，跳街厌世卷。接续部菲利普三州，卢普三州，接换作联合旋转，乐子三周。在两周，编排步伐，组联合旋转结束，来自通化市青少年体育俱乐部的田同鹤。田同鹤在成年组比的这两套都比青年组来得要好，在之前的青年组比赛当中，田同鹤是拿到了第三名。今天比较可惜的就在于后半段的 loop 跳出现了失误，这个跳失误确实比较让人出乎意料，但其他动作都没有问题。
开讲的乐子三周用人非常好，接头路三周，菲利普三周，接头路两周，跳进入的厌世转，向上的难度姿态，转向前的难度姿态，结束步，后半段的 loop 三周，这一跳太可惜了，他的 loop 跳是非常稳定的一个跳跃。编排步伐 Hydro Blading 天童鹤的滑行技术确实在这个年龄段是非常出色的，而且他的身体姿态非常柔软，田童鹤自由滑得分 131.49 分。